这一台空调，客户说刚开机的时候有冷气吹出来，过一会儿就没有冷气了。不过内机是一直有风吹出来的，机器也不会显示任何故障代码。像这种情况，一般都是热保护了。我们看一下外机，这个是它的室外机，看这个枫叶好像没怎么转啊，其实转动还挺快的，是因为手机拍摄的帧数跟这个风扇的转速刚好重合了，所以看起来像枫叶没怎么转一样的。实际上这个外机是有风吹出来的。现在吹的就是自然风啊，不是热风，说明压缩机没有工作，可能已经保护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接线盖给它拆开，测一下压缩机的供电还有电流。先用这个钳芯表测一下它的压缩机电流，测量没有任何反应，说明压缩机没有工作。再测一下压缩机的供电，有220伏，正常的。有供电没电流，就说明压缩机的保护器已经跳开了。维修前先把空调关机断电。压缩机热保护，我们首先就是查一下外机的散热情况啊，可以看一下这个外机后面的刺片脏不脏。像这一台空调，很明显就是背后的刺片被灰尘全部给塞满了，导致散热不良，出现了热保护。这种故障处理起来是比较简单啊，只需要把它的外机刺片清理一下就好了。这个外机之所以这么脏，是因为它是装在避雨处啊，就是雨淋不到。如果装在户外，雨能够淋到的话，下雨天的时候还可以给它的外机冲洗一下，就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有的人喜欢给外机上面盖上东西啊，怕被雨淋坏了，其实这样做反而还容易使外机出现问题。遇到这种外机太脏的，我们还得检查一下它风机的启动电容，长时间散热不良，这个风机电容也容易坏。就是这个电容，我们测一下，先把电容一端的线给它拔掉。风机正常的情况下，这个电容我们不需要放电啊，一般是不会有存电的，我们直接用腕表电容档测量就可以了。测量容量是1微法左右，标称容量是2微法，已经损坏了。这个电容我们得把它更换掉。这附近没有水龙头，所以只能先用刷子把上面的灰尘给它刷掉。刷的时候需要从下往上或者是从上往下刷，不能左右来回刷，否则这个刺片很容易被刷坏。现在给它换了一个新的电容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四通阀还有风机的线调换一下。调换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再开机，外机就变成了制冷，内机就变成了制热。这时候我们往外机的刺片上淋上水，它就会很快结霜。等霜结厚之后，我们再给它关机进行化霜。霜化掉之后，会把刺片里面的灰尘也一起带走，这样这个刺片就可以进行清洗了。接下来我们重新给它开机，重新开机之后发现这个压缩机还是没有反应啊，有可能是保护器还没有跳回来。先测一下供电，供电是有了。这种情况我们只能往压缩机上面浇水进行降温，让这个保护器快点跳回来。经过降温之后，压缩机已经启动了，现在有电流了。接下来我们往这个刺片上弄点水，好让它结霜快一点。过了一会儿，这个外机已经结上霜了，等这个霜再结厚一点，我们再关机给它化霜就行了。这种做法跟空调自清洁功能是差不多的。如果这个空调冬天也用的话，它会化霜，这样也不容易积灰。清理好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风机跟四通阀的线给它调回来，再次开机测试一下能不能正常制冷。更换了电容之后，这个风机转速会比之前快一点，现在就跟拍摄的帧数不重合了，看起来是不是转的就比之前快？运行了10分钟，现在这个压力是稳定在5兆帕多一点，电流是3.7安左右。制冷现在是没有问题了，粗管跟细管都结露了，摸起来都是冰的。之前就是因为外机散热不良，才导致这个压缩机运行一段时间就出现热保护停机。空调散热不良，看电流也能够分辨出来啊。开机之后，这个电流会一直上升，直到保护。